99%的人啊，现在都不知道空调啊该怎么开。大家好，夏天到了，天气啊越来越热了，空调啊就成为了家家户户防暑降温的顶梁柱了。夏天开空调一定要学会这4点，让你的空调啊开得明明白白的，省钱又凉快。第一呢，先开空调，然后呢关窗户。很多人呢一回到家就把窗户关上了，再打开空调。你呢觉得这样啊能够快速的降温还省电？其实啊这是错误的，你应该先打开空调，等个10几分钟之后你再关上窗户，这样呢既有利于空调里边的这个脏东西释放出来，也有助于啊室内的热气排出去，而且啊有个缓冲的体感，更舒服一点。第二呢，就是风向啊吹上不吹下，因为这个冷空气它都是向下走的，热空气都是往上走的。那有的朋友啊，为了凉快嘛，一直吹下边，其实啊，它不利于空气的循环。你要想制冷快，最好的办法就是把空调的风向啊朝上边，那么冷空气啊，它呢就会凉快起来了。不上而下的循环起来，是不是又省电，而且呢不直吹人，也不容易生病。第三呢，不要老是开关空调，温度一凉快你马上关掉了，空调呢是不是？然后呢热了你再重新打开空调，老是重新的开关空调，非常的费电啊，还容易影响这个空调的使用寿命。你可能那个压缩机不到几年就坏了。你可以把空调温度调到26度，健康舒适又省电。最后一步呢，最重要，很多人啊估计啊这辈子从来都没有做过，那就是清洗空调。每年咱们呀就是夏天开空调的时候先清洗一次，如果空调常年不清洗，那里边厚厚的脏东西、灰尘、细菌也都一块吹出来了。咱们呢在房间里边，你关上门关上窗，再呼吸一下，这里一些脏东西都跑到咱们身体里了，是不是？而且啊你不清洗的话，还容易降低这个制冷的效果，是不是？还特别的费电。另外呢，清洗后的空调每小时啊能省0.19度电啊，一天下来可能省个4.56度电，是不是？还有啊，就是按每度电0.6元来算的话，一个月能省下80-90块钱嘞。所以啊，就是每年开空调前，咱们记得清洗一下你的空调。大家都了解了吗？最后啊，如果你家里边有老人的，那么就是给老人啊，就是怎么说呢？说一下，夏天啊不要舍不得开空调，是不是？你如果中暑了嘛，是不是？那你可能啊买药的钱都比这个开空调的电费多，对不对？